个性化的课堂，风采各异的老师，来自各国的留学生，这就是西北大学文学院汉语国际教育专业。西北大学文学院2005年开始招收对外汉语专业本科学生，2010年开始招收汉语国际教育专业硕士，2015年开始招收汉语国际教育方向学术性硕士，整体实力位居陕西前列。系内现有14位老师，90%以上的教师具有出国任教的经历，多位老师入选国家汉办孔子学院人才库。本专业以培养对外汉语教学师资为主要目标，面向全球招生，学制4年，实行小班化混合式培养，跨语言、跨文化，实用性、复合型、国际化是本专业的突出特色。重视对外文化交流和教学实践是我们专业的突出特点。我系现有包括美国、菲律宾等国内外实习基地3个。该专业目前还是国家汉办 HSK 考点以及国际汉语教师资格证书全球53个考点之一。该平台可以帮助学生提供大量赴海外项目交流、参加国际会议、提供海外就业等机会。我校该专业毕业生可到国外从事汉语教学工作或继续海外深造，实现海外全球就业。我们汉语国际教育专业目前呢也号称是白金专业了，就业的情况呢是比较好的，它是全球就业。我们的毕业生现在在欧美东南亚国家的很多的孔子学院和一些中小学包括大学任教教汉语。那么在国内就业呢，一般是在和文化交流、语言教育、英语的和汉语的相关的一些机构里边做文秘、做教师。那么考研呢，我们有2个路子，一个就是语言学及应用语言学对外汉语教学方向的学术型研究生，还有一类是属于汉语国际教育的专业硕士。我们专业的学生呢，只要在孔子学院做志愿者满1年，即可享受在考取汉语国际教育硕士的时候加10分的这样一个优惠政策。发挥语言文化魅力，为汉语搭建走向世界的桥梁。西北大学文学院汉语国际教育系欢迎您。